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志，欢迎来到我的武器合成车间。今天我们又来做一些好玩的东西。那么应上一期小伙伴的要求，这一次呢，我们就拿手枪、消音器、药水进行合成。启动，搞定。现在可以看到我们刚合成的新武器，这是一把超长版的消音手枪。从外形上可以看到，这把手枪的消音器长达 M 米，它像孙悟空的金箍棒一样，可以变长或者变短。它一开枪几乎是听不到枪声，可以让敌人死于无形之中。枪口上装了一个改装过的弹夹，子弹容量可以装50发。射击模式由原来的单点变成全自动，射速跟 UZI 有的一比。这也是这把消音手枪的最大亮点之一。你们觉得这把新武器怎么样？好的，这一次我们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有想合成的武器，记得留言告诉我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